大家好，这里是可爱多美食。很多朋友把买回来的鸡蛋直接放进冰箱的这个篮子里边，然后就放进冰箱里了。这种做法对不对呢？今天就给大家详细说一下，这种做法有什么危害。首先可以肯定的是，把买回来的鸡蛋像这样直接放在篮子里边，直接放在冰箱，这种做法绝对是错误的。因为我们可以看到鸡蛋的表面都是很脏的，不光是我们肉眼可以看到的这种鸡粪鸡屎，还有很多大肠杆菌，像这一类的细菌我们都是看不见的。市面上可以买到的鸡蛋大约有3种。第一种就是这种盒装的，这种鸡蛋相比较还会干净一些，它的表面没有鸡屎鸡粪这些。第二种就是这种散称的鸡蛋，像这种鸡蛋就比较脏一些，可以明显的看出来表面的鸡屎鸡粪的存在。很多朋友都会买这种鸡蛋，因为这种鸡蛋比较便宜一些。第三种鸡蛋就是这种用盒装的，是这种纸盒子装着的鸡蛋。这种鸡蛋介于之前的2种鸡蛋之间，价格比较便宜，而且也比较干净一些。但是这3种鸡蛋，不管是哪一种鸡蛋，都不能直接放在冰箱里。鸡蛋表面的大肠杆菌，如果直接放在冰箱里的话，会污染其他的食物。像一般冰箱里都会放一些熟食，表面的大肠杆菌就会污染这些熟食。如果吃上的话，对身体非常不好。对于一些生的东西来说，还算可以，因为生的东西需要加工、加热以后才可以吃。但是对于熟食来说，这种做法是非常错误的。还有一些朋友会把买回来的鸡蛋清洗一下，这种做法也是非常错误的。鸡蛋的表面有一层保护膜，洗掉以后，鸡蛋很容易坏掉。接下来给大家分享正确的做法。我们应该找一个可以密封的盒子，然后把鸡蛋直接装进来。把鸡蛋装进来以后，再用盖子直接盖起来，让鸡蛋处于一个密封的环境中，不与其他食物可以接触到。像这样放在冰箱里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。如果没有这种保鲜盒的话，我们可以用保鲜膜把鸡蛋完完全全包起来，在包的过程中多包几层，把鸡蛋一定要包紧实。像这样包好以后放在冰箱里，鸡蛋不能与外界接触到，从而也不能影响到其他食物。用这种方法也是非常简单、非常方便，又是非常便宜的做法。像这样放在冰箱里没有任何问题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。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分享给更多的朋友吧。这里是可爱多美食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。